已没能留住你。山谷的风，它陪着我哭泣。就是这样一幅全新升级的声卡耳机一体机，自带麦克风，自带耳返监听，并且给大家做的是开放式耳机，戴上之后呢，狂甩不掉，耳朵也不会痛。有了这个设备呢，其他的配件咱们都不需要了，只要把接收器插在手机上就可以啦。录歌的、配音的、开直播唱歌的家人，能够做到15米的稳定音质传输。还没有，来清唱一句。越过绵绵的高山。好好听，你用这个耳机再试一次。越过绵绵的高山，越过无尽的沧海，如果期待依然在。好好听，感觉怎么样？哇，这什么耳机啊，音质这么好呢？这款是挂脖式蓝牙耳机，自带耳返，自带混响，它有9厅一体环绕音，不用带手机也能插卡听的，同时还支持触屏操作，关键是戴1个月都没问题呢。